介绍一下、啊。我刚刚请了康康来了。哦，康康哦。对啊。啊，你还有叫那个张学友来吗？张学友没有啊，没有来。那个叫谁来？郭富城。啊、哦，郭富城。这样，所以你平常在那个生活当中也喜欢做一些模仿的事情，喜欢。我感觉你们这两组啊，就是这种拼贴的概念，让我觉得非常的开心。希望未来在人气歌正式上场的时候，可以让我们每天都很开心，好不好？那是不是跟大家正式介绍一下，我们要下礼拜上场的时间？来，礼拜三，由你们口中来说。对对对，一起哦，四个人哦。他们第一次讲，第一次讲，超珍贵的。在李东跟八点华剧《大人情歌》播出时间是好，我们《大人情歌》呢播出时间，正确的播出时间，2月24号晚上8点，在三立都会台30频道晚上8点，晚上八点，一定要锁定哦。其实这是。我在那个里面的角色就是我是一个，就现在很多的大人都会，因为所谓的大人就是他都会认为自己其实很好，然后不会啊，我不寂寞，其实我过得很棒，但事实上他心里面是寂寞的。那我跟我老公看起来很美满，但是其实我老公完全都不在我身边，一年我可能只见到他20天。那我真的很好吗？我真的很开心吗？是在探讨这个东西。有人演你老公吗？就 Gabby 啊，然后他只会出现一点，这样不知道。对人家刚结婚就演了这部戏，你老婆会变寂寞人妻？哎呀，应该最近了，最近都蛮寂寞的。对，但是我拍完戏，我还是回家给他一些惊喜。刚讲那个初恋的故事的话，我不会生气，可是他已经知道。这个他好像不知道，这就是他的惊喜。我常常给他一些惊喜啊，吓死他的东西。不会了，他非常大气，他不会在意这个，因为我现在反正我现在人都是他的了，对啊。那刘威说到生日愿望想要结婚，对不对？那你演这部戏是要预习吗？还是没有？因为我这次，比如说我跟Darren， 然后还有对到 Gabby。他们俩都刚刚是就是人夫，然后他们俩在讨论婚姻生活的时候，在旁边都很可怜，对。然后他们有另外一半，然后有时候像 Gabby 会跟他老婆视讯都很甜蜜，所以我也会想要，当然希望也有一个伴，对。他就跟他们家的狗狗视讯。干嘛呀？对。那你跟狗狗怎么讲话啊？也没有，就是我有一点。就是我会看，因为我也是丢他一个人在家，他是寂寞小狗，然后所以我有时候会用就是摄影机看他的状况，然后如果觉得他很无聊，他真的会无聊，然后我就会打电话请我妈妈去陪他。对，所以可以为他找一个伴，你也是这样不错，对不对？对，他就不会无聊。哦，好，就我还没有伴，他先有伴，那这样我一个人很可怜哎。回家太不够睡了。好，你不要再帮我介绍有的没的了。但是刚好重温当歌手的感觉，好像有一点，对，可是我觉得刚唱的不太好。哦，我们听不太出来。哦，太好了。可是彩诗跟我是唱的有点尴尬。就因为那个男生的歌嘛，总是觉得感觉有点低这样子。彩诗跟超强讲一下好了，你们这次合作感觉怎么样？那我先讲，您讲。我觉得一见如故。其实老实说，因为我一直跟他讲说，我有一件很害羞的事不敢跟他讲，但是刚好趁这个机会就讲。就是算了，你别讲吧。真的吗？后来他一直问我说这是什么事，但我就觉得好害羞，讲不出来。那我现在就讲。其实我从很久以前就觉得他超正，然后就觉得一定要跟他合作一次，就是希望有机会能够跟他合作。结果等超久。等到现在，终于合作了，然后就觉得超开心。那现在有觉得有破灭了之类的吗？没有没有啊，就觉得还是一样很正啊。哦，那好，那我3个月以后再问你。好，没问题没问题。但就怕我讲完之后，他就会觉得我这个人怪怪，然后就对我那个。没有，你不讲以前我就觉得你怪怪的。真的吗？哦，那就没差了，好，太好了。这是什么无聊的秘密？才是我很害羞。不是，其实我一开始跟少翔合作的时候，我有点傻眼，因为。在荧幕上的形象，他其实就是还蛮帅气，还蛮 man 的。但是他就那天做了一个什么动作，是这样子吗？啊？对。然后我当场就有点
这个人是有事吗？我们不要好像聊到一个什么，然后我们有一个就是特别的共同点，然后我就觉得我说哇好害羞这样，然后就觉得我超娘，但其实我不是。好，都没有很娘。好，你有三个月的时间来平复那个平反一下。是，好。你会再跟大家推荐还是不是？这次就是比较着重不再是很年轻人的爱情，它比较多是大人方面，然后探讨比如说不管是大人面对自己的婚姻或者自己的生活或者是朋友感情这样子。那因为也会加入比较多长辈，那长辈们他们带给我们就互相学习的地方什么的，我觉得是值得学习的一部片吧，然后也希望带给大家一些共鸣。嗯，你们是从过年就开始电影开工是不是？我们一月就开始，一月就开始嘛，嗯，对。